欢迎收听文言良语。一句文言良语，互咱学习人生真理。恁的心得甲要亲像压悬的园仔。旧约圣经耶利米书31章12节。恁的心得甲要亲像压悬的园仔。旧约圣经耶利米书31章12节。自古以来，做事的人真爱甲雨水比作目屎。落雨的时阵，因讲夜雨芭蕉伤心泪，雨总是较忧愁，皆不改言。真内底为着落雨天来欢喜，正好亲像真侪人无欢喜痛苦共款。有啥物人无愿意常常看见好天呢？常常有健康。旧约中伟大的诗人耶利米，甲烦恼的心园比作园仔来表达伊内心的情感。心灵的园仔有充足的雨水甲露水，树木发得又搁悬又搁直，闪烁着庄严的光芒。每一片叶仔拢流露着清芳的气息，芬芳的花蕊，鲜艳美丽。耶利米心灵的思想，无顶的清幽。雨所淋的不是目屎，是灿烂的花美。一个人若常常住伫耶稣基督内面，心灵就要亲像压悬的园仔同款。但有时阵是用着目屎来压悬的。这种生活上接近着为着世间人忧伤的人子耶稣基督在世间的生活。伊深知影人忧伤的境况，通过着忧伤，才会当开着真正的平安甲喜乐的花蕊。如果耶稣的喜乐伫咱的心内，咱的喜乐才会当完美无缺乏。朋友啊，耶稣要用真理的圣灵压悬你的心。恁的心得甲要亲像压悬的园仔。旧约圣经耶利米书31章12节。以上文言良语由财团法人真耶稣教会制作提供，感谢收听。